太逗了。一只白头鹰站在海滩边上，脑袋不停地来回转动，锐利的眼神四处扫视周围的情况，似乎在搜寻什么东西。这时，白头鹰耸着肩膀，低着头，迈出六亲不认的步伐，慢慢地朝着前方走去，一副老大的派头，看起来甚是霸气。看到白头鹰走路带风的样子，周围的海鸥见状都敬畏地避让着，不敢有丝毫的轻慢。直到他走到一只乌鸦跟前，我们才发现，原来白头鹰看到了乌鸦正在吃鱼，于是立马把乌鸦赶走，将鱼儿占为己有。最后独自站在那里，享受着它的美食。不得不说，这白头鹰真的是太霸道了。